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事实证明，而立之年的赵丽颖已经走上了一条康庄大道。卓老师，赵 XX 有没有当过做 T 小姐？随后的一句英雄不怕出身低，更让这则传闻愈演愈烈。而故事的主人公疑似是2023年荣登春晚的女明星赵丽颖。可仔细回想，从她出道开始，真真假假的谣言就漫天乱飘。可话说回来，她一个农村出身的漂亮姑娘，究竟是怎样从普通人变成身家30亿的娱乐圈顶流呢？农村的凤凰。1987年，赵丽颖出生在廊坊的一户农村家庭，前几辈人都是脸朝黄土背朝天的种地为生。直到赵父赵母这一代，终于摆脱了种地的命运，让赵母成为一家百货公司的售卖员。赵父原先是个派出所的小民警，为了养育家中的一女，便开了个小商品店维持家中的生计。父母的辛勤工作导致家里的重担都落在赵丽颖的身上，不仅打小就开始洗衣做饭，更要在农忙时帮着家里下地干活，照顾小5岁的弟弟，可谓异常辛苦。随着时间的日益增长，赵丽颖也出落得亭亭玉立，靠着姣好的面容和纤细的身材，在高考那年成功考上了空乘专业。可是毕业之后的选拔阶段，因为身高的原因让她惨遭淘汰，最后只能去往当地的3流公司做销售。本以为自己的人生会就此平淡时，没成想2006年的一则综艺选秀《雅虎搜星》横空出世。刚开始自卑于农村身份的她没有一点自信，但最后还是在同事的连番鼓励下，勇敢地踏出了第一步。没成想，素人出身的赵丽颖接连过关斩将，赢得了冯小刚一组的冠军，让她首次体验到了被大众关注的滋味。那一瞬间，赵丽颖的自卑心消失得无影无踪，她就像只独傲枝头的凤凰般孤高，极大地满足了自己从未被满足过的虚荣心。尤其是当记者把她围得水泄不通地问道：“你想要和冯导开始合作吗？”一夜爆火是怎样的感觉？更让她感觉到了当大咖的快乐和美好。可眼下有一个摆在她面前的问题，自己一个无依无靠的素人，怎样才能成为大明星？思来想去之后，能让赵丽颖打破僵局的便只有一个人——冯小刚。于是她开始和当销售一样，一次次地把自己当成商品推销给著名的冯导。在经历了一段长时间的交易后，冯小刚如约邀请赵丽颖拍戏。在他的短片广告贵族片中，赵丽颖任女主一角。初登荧幕的她便受到了媒体的关注，但比起赵丽颖这个人更吸引人的还是冯女郎这个标签。此后，冯导就让她签约了华谊兄弟成为旗下艺人，还在同一年和周迅共同搭档拍摄了玉兰油的广告。这种种的一切算是成功的打开了局面，但小有名气的她之后的手段之狠、心机之深，让大家记忆犹新。捕风捉影，成功签约华谊兄弟，与冯小刚有不解之缘。赵丽颖这3个字也算是在娱乐圈里被人所熟知了。但尽管她先后出演了不少的电视剧，但始终都处于火不起来的状态，这让她很是苦恼。直到2011年，这年是她和经纪公司合同到期的时候，离开了华谊的赵丽颖，经朋友介绍加入了海润影视。没想到在进入新公司后，她很快便受到了大老板的关注，随后便有了新《还珠格格》《新玉观音》中的女主一角，并且在拍摄《还珠格格》时，还因戏结缘了同剧组的高子淇。这2人不仅在戏里是情侣，连戏外都以假成真，打得火热。这番操作直接让赵丽颖摇摇欲坠的名气轰然爆火，一时间受到了许多网友的议论。之后的她片约不断，星途是越来越广。看着逐渐跟不上自己步伐的高子淇，
便迅速与他分手撇清关系。但爱得痛彻心扉的高子琪，尽管接受不了这个结果，但还是忍痛表达了自己对他的祝福和挂念。随后恢复单身的赵丽颖，在2013年的《陆贞传奇》中彻底爆火，成为了当时炙手可热的新人演员，但也同时和陈晓传出绯闻。差不多和上次的高子琪一样，不仅是在戏里爱意满满，连戏外都是卿卿我我，简直和男女朋友没有什么区别。但在拍完《陆贞传奇》后，赵丽颖便火速赶往了下一个剧组，丝毫不理会反应不过来的陈晓。想不明白的他只好去往赵丽颖的剧组探班，但每次二人都是匆匆一见，没有当初共同拍摄时的你侬我侬。按理来说，两个人郎情妾意，属实般配，怎么看都应该走到一起才对。但直到二人的最后的分道扬镳，都没有传出明确的关系。而陈晓在此事不久后便和陈妍希喜结连理，让还有着些许期待的粉丝们败兴而归。或许就连陈晓也不明白，为什么好端端的就突然不爱了。和陈晓结束后，赵丽颖又瞅准了丁子俊，这个财产过亿的太子爷，不仅对她无微不至，甚至还倾尽全力帮助赵丽颖的事业节节开花，让她在2015年成功出演了首部个人主演的电视剧《花千骨》。可二人最后的关系却是以兄妹相称，对外界丁子俊说自己很喜欢这个坚强踏实能干的妹妹，仿佛在她身上看到了自己的影子，还亲自澄清，表示他从始至终都没有想要和赵丽颖发展成恋人关系，只是纯粹的欣赏而已。尽管外界都不相信二人的关系如此简单，但随后赵丽颖震惊众人的黑料，属实是意想不到。真亦假，假亦真。靠着《花千骨》火遍全国之后，关于赵丽颖的流言蜚语就开始蜂拥而至。也就是在这时，她朝阳 V 姐的名头再次被人扒出。最开始爆料的则是她的前经纪人贺如，她发文指控赵丽颖火了之后就彻底目中无人，在双方合同尚未到期时便把自己给一脚踹了。怒上心头的贺如便一股脑的变赵丽颖曾经的所有隐情全部爆出，直接震惊到了诸多网友。上来便说赵丽颖在没有大红大紫以前就是个美空，还常年混迹于许多夜场酒吧，并且当过做 T 小姐，名头极大。还哭诉说自己给她费心费力的收拾过许多烂摊子，求爷爷告奶奶的才给她拉来资源，介绍人脉。现在她开花结果，却直接把自己给踢出场外了，这让贺如觉得自己一腔热血喂了狗一样憋屈。并且在贺如爆料前，更有一知情人士偷偷的诉说，赵丽颖十分有心机，她的上位之路可是实打实睡上来的。这种种接二连三传闻层出不穷，按耐不住好奇心的网友们纷纷跑到首席狗子卓伟的社交媒体下留言。久更八卦绯闻的卓伟当即回应，英雄不怕出身低，刘备还买过草鞋呢，一言以蔽之，直接告诉了网友们传闻的真与假。但身为当事人的赵丽颖对此不理不睬，反而专心耕耘自己的事业，名气是一年比一年大，资源是越来越好。尤其是在2018年直接与冯绍峰官宣结婚的消息，着实震惊到了众人。当大众本以为他会就此退圈，相夫教子，没成想刚生完儿子的他没有耽误一点时间，直接复出，眉宇间少了一份青涩和迷茫，变得更加成熟和稳重，似乎一切都是他扛在肩上一样。随后更加戏剧的消息传来，这对被誉为娱乐圈的模范夫妻不过3年就传出了两人因感情不和而离婚的消息，怎么和开玩笑一样？随后的他沉稳了一段时间后，便在2022年带着新剧《风吹半夏》重新出现在荧幕上，其精湛的演技受到了观众的一致喜爱。紧接着便是2023年的春晚舞台上，竟然和佟丽娅一样突然的出现，
真是让人摸不着头脑。如今的她，早就不是当初那个傻里傻气的农村姑娘，把其他的同龄人甩下了一大截，亲身上演了一出烂牌开局却打出王炸的大戏。总结：赵丽颖在30多岁的年纪，却拥有这样的成绩，属实是让人意想不到。当时没有人看好这个平平无奇的姑娘，但她还是靠着自己的努力、能干等等，一步步地改变了自己命运，实现了逆袭。